最后所有人目光一向我，问我扮演的角色是什么？我看还是分手。我是阳光开朗的男孩，阳光开朗的男孩。我的唱只有微笑，看我扬起的嘴角。阳光开朗的男孩，阳光开朗的男孩。我只是路过碰巧，被卷入这场纷扰。阳光开朗的男孩，阳光开朗的男孩。我没有任何秘密，为啥我坐在这里？阳光开朗的男孩，阳光开朗的男孩。这一局游戏到底和我有几把关系？伴随着实力被发现，去分辨的逐渐焦灼，每个人都在争辩，为自己的所作所为开拓，在一条条线索公开之后，讨论越发激烈。你按说轮流发言，解释自己所做的一切，公主身上的毒药，他说是为了暗杀。